他能办这事儿。小马哥，冷血，是啥？圈里大咖。这小马哥用的，往死里打。马哥习惯用自己的家伙。啥呀？筷子。你搞定你媳妇儿，你用那药酒。浪漫。我要喝那玩意儿吗？七宿不带伤心的。你偷人！我这骚娃，既是个孙儿娘，又是个半截儿。你挺硬的，从小到大也没软过呀。骗子呀，你是？谁说的？哑巴说的。你家哑巴会说话呀？你好。凭啥信你啊？那你可以不信呢。我那诊所那么多患者等我啪啪呢都。